上周六，一场强风暴袭击德克萨斯州北部，造成了大面积破坏，影响了距离达拉斯约25分钟车程的地区。风速高达每小时90英里，掀翻了位于45号洲际公路附近一家酒店的屋顶，破坏了 Alice 县多处房屋。35号洲际公路上至少7辆卡车因风暴而翻倒。一男子在 Texas Motorplex 因其房车被翻倒多次而遇难，3名家属受伤。强风暴导致近2万人暂时停电，周日晚上恢复供电。该地区还出现了冰雹天气，但并未形成龙卷风。Annis 市长 Cameron Rayburn 表示，该市正在开始清理废墟，努力恢复正常工作。天下卫视记者编辑报道。